大家好，我叫阿迪丽，今年12岁了。看，这是我的宠物，是不是很可爱呀？这是我的爸爸。嗨，大家好。他是这个农场的大家长，每个动物都归他管。Köpçilik yaxşımısızlar? Bu mening kala xotinim. Bu qotanda hozir 34 tuyoq kala, 60 tuyoq qo'y bor. Qotanning umumiy ko'lami 750 kvadrat metr. Meningkilarlik nishonim bo'lsa, bu kallaning sonini 50 tuyoq ko'paytirish, qo'yning sonini 100 tuyoq qilib. Rahmat. 我的爸爸正在为牛烧热水，这样牛也能在冬天喝上热水了。你看那头小牛是昨天才生的，这是它的妈妈。这头牛是我们家最厉害的牛，它特别爱打架，所以爸爸给它做了个面具。好，李米热，来，这是我的妹妹，她很调皮。这只羊叫泡面。它1岁半了，是我和妹妹一起养大的。这是我的妈妈，大家好。她和爸爸一起在农场干活。我们家那边还有120多亩地，种的全是玉米。这2只猫是妈妈一起送给我们的。妹妹的猫就像妹妹一样，特别调皮；我的猫就像我一样，很喜欢窝在家里。妈妈，你在做什么呀？做饭。好香呀！想不想吃？想啊！吃饭啦！阿米热，收洗了没有？这就是我们的农场，我们的家。